你点点听，哟，也唔通惊。别啦，我甲你讲一句，讲什么？讲一句真，嘿，迄落个迄，真迄落的代志。啥代志？你要讲予我听，讲较好听，我甲你听。你敢要请阮来去看电影？看了后做阵来去，散步游夜市。对，安尼对。甲煞落去，嘿，的时阵念念，你爱要面送我。我想看卖咧。请你点点听，台北迎成风，最后的火车站，旧皮箱的流浪人，这些歌拢是早前出外囡仔的心声，拢是南青唱片发表的作品。幕后推动创办南青歌谣音乐研究社的桂南老师，咱有幸今仔日心所爱歌的节目，邀请伊来现场，互相相逢结缘开讲。咱来欢迎，咱来期待台湾歌谣的活力点，过一日。讲较好听，我甲你听。我最近爱唱的流行歌，若不是桂老师呢，伊是我的恩师，吼，我自细汉，拢是伊牵成的啦，都因为一个因缘啦，阮爸爸甲伊起伊的厝，伊甲阮爸爸都足有缘分的，阮爸爸就甲我教互伊，就伫伊的教室，接受洪老师的训练，佮伊甲我出唱片，因为伊甲阮爸爸有约束，阮爸爸讲，我甲你起这厝无问题，但是你要甲阮查某囝出一堆唱片，伊就因为这个承诺，伊这个人很重承诺，伊讲的伊就做会到，安尼，所以我嘛真感恩讲，有桂老师甲我牵线。伊虽然讲年纪较侪啦，但是伊的心情嘛，敢若少年家，甲我讲电话嘛，敢若是50当前迄个声，迄个气氛啦，我感觉讲伊实在是真古锥啊，伊的做人足清楚的，清清气气，真少啦。艺人来讲呢，伊是算足难得，无歹习惯，也袂啉酒，也袂食薰，就干那爱唱歌，规工会使讲定定伫个什么，伫录音室内面，他就是有这个耐心啦。伊是一个足专注的人，所以你看伊一生都是献予音乐，伊无第二个事业啊，伊无像阮中阮就改变啦，因为阮的人生追求无共款，伊的追求就是干那音乐，他弹一首非常好的校外吉他，我看伫台湾我找无第二个，伊是 No.1，郭老师，今仔日总算有机会。会当甲大家呢特别讲一句，我这一生一直想要讲的话，就是我会使讲，互郭玉南老师呢，这一生自第一张唱片《台北夜成王》，会使讲红遍全台湾。这个歌，互我会当一世人，到即马我已经75岁啊，但是呢，我到即马还阁在享受。桂老师互我的这个温情，就是这个台北夜成王，互我这一生会足价值，而且呢，这个光荣一直拢伫我的身躯边，互大家拢会当记得我一个人一生会使为细汉甲伊老，拢有这个光荣，这拢是桂南老师赐予我的，感谢你。十个年真假美人，你为自己，换别人去我的门，不给给他人，看我没给几多句，
关点草地。想要到伊呀伊，互阮拉个这食材拢传落去，当去多吃饭，免讲嘛踮在山乡，心里都欢喜。打拼来做工，伊若是假去幸福也会欢喜，已经将千村乱人干啥的男子，希望会将来知影，拢传个呀伊，这也是实在伊啦，阮同志大家对车哟，毋过来想伊。即马有流行一句话，讲叫做"正人的图书馆"，意思就是讲，即个人真正经过演过的时代，伊的本度你甲问啥，伊逐项都知。袂输敢若图书馆，啥物册都有在条抽出来。今日咱要来欢迎昭和6年西元1931年出世，台湾歌谣的正人的图书馆郭一男老师欢迎。大家好，93岁无人老，毋知影人老的青年。祝咱大家心情好，看样咧食饱。老师，到家张做日啊，佮出去咧表演，佮出去咧登台，佮咧唱歌，分大家听，真正无人老，嘛拢无老，青年。就是爱唱歌，爱表演啦，就袂老。我听讲吼，较早你原来艰苦囡仔，厝里原来散食呢。要学音乐无遐简单呢。家庭歹就是爱找头路，找头路拢无法度啦，拢囡仔工尔啦，就是拢做生意较好赚，拢做路边生意，做到19岁，较感觉讲袂使去做咧啊，夜本单是走安尼无将来，来学一下功夫。安尼，较20岁，较开始来大印制所做囡仔工，20岁哦，做啥工？来学这本安尼。这本的时阵，嘛是甲音乐无啥牵连啊。你当时去摸到甲去？音乐是自细汉足爱，买迄个片啊，足爱一支弦啊，弦啊较贵，买一支片啊，来分，到尾有趁钱，甲家己买一支弦啊来下，古早是爱乐器，完无法度啦，人咧弹吉他，迄拢毋免想，无法度通买啦。我真知影你对夏威夷吉他足有兴趣，感觉讲迄个声呢，一听就闪着，迄是差几岁的代志？迄个时阵差不多19岁以前啦，顶路边迄个人结婚的车队我听到迄声我足喜欢的，迄个夏威夷吉他的声啦，我毋捌听到迄个声，总来甲伊
结婚的车慢慢啊走，吼啊我骑当然车来甲对看到底是啥物乐器，啊慢慢啊走嘛是骑车对袂着啦，啊对袂着吼，全失望吼，啊有一过吼，我卖咧互人哥，吼啊对迄个台南吼，迄西门路、甲安平路角头啊，遐一间沙文店，啊看人伫遐咧弹校外吉他，啊我就讲哦，我咧爱听的这声，吼，啊怎甲问啦？伊讲这就是校外吉他，安尼啦，吼啊过来我怎暗时啊拢酒伫遐，在遐因的店口迄个沙文店门口在遐卖，啊看伊咧弹。较落尾了后，你感觉讲去找一个先生去甲你教校外我语就是我是爱要弹吼，啊有钱，趁钱，啊买一支吉他，啊想要学，啊甲三米了做阿牛，吼我讲啊我来教三米学啦安尼啦吼，啊你讲袂使因兄嫂骂啦，吼，讲伊叫我去文化遐吼，人伊还有规团伫遐咧练，吼，啊去遐交学费。因老母就开一间迄个教洋菜，叫做文化洋菜，日本话读起来叫文教，吼文教。啊伊即马甲做迄文教的音吼，另外写做文下，完了共阮读做文教安尼。文下开始管歌的时阵，敢有招你研究？开始管歌的时阵吼，我就甲弹校吉他，去河滨村帮月牙手，吼阿舅手面伊第一块78转的，一面吼，一克。你着做伊的乐师啊，着对啦，去伫阿舅手面我就甲伊弹啊，安尼。啊，你头拄啊有讲起讲，你原来另外一站时间咧学这本，就是学印刷这方面的工作，敢有保持？我到20岁，我就家己做头家啊，开这本所。安尼哦。我迄个。19岁迄阵吼，19岁迄阵，我那16、17、18、19，可能学2-3档吼，啊2-3档过20岁，我就家己做头家，开这本所，做手指婆啊，出去卖。我就是做西亚的时阵吼，啊伫这本所，啊我就想。安怎做吼？一本簿啊，做起来，成本偌济，我都拢会晓算啊。啊，伫书局看人咧，迄手指簿第26底啊遐，啊，迄一本钱无偌济，啊因卖安尼哦，足好趁诶，吼。啊我怎啊食头路吼？我有哪家己顶厝里呐，家己做出去卖看卖咧，哦啊书局吼，我就趁甲欢喜，甲伊讲，伊感觉俗，甲我装卖哩。我讲哦，安尼好，这个我怎开始做手指婆啊？哦，台南市卖了，啊怎走高雄卖？哦，啊到尾讲啊，头路时时咧，甲伊咧做啊，怎开这本所安尼。啊，这都毋是甲音乐界有牵连啊，你是做乐师尔，啊尾啊吼，哪会甲这本所无做？将归心踏入来做唱片。捌这个音乐的代志，吼，迄是安尼。我这本做了吼，啊，像音乐内行，我谱会晓抄啊，吼，啊，即马迄个文下的歌咧流行的时阵吼，吼，我文下因的谱摕我出版，啊，出版，因为我出版歌册足有销，因为我谱足正确的，吼，啊，过来文下有人要甲伊买谱去出版，吼。啊！伊叫我安那家买安尼啦，我就后面拢印你的啊，吼，啊，互相嘛，你提供我啊，他要紧无我家抄，安尼。你讲是你方面拢印文下的相片对吧？好，安尼互相嘛，吼，啊，你提供互我，你若无，我嘛是听个家抄，会当出版啦。啊，人别人伊就是袂当家己抄，爱甲你买，爱叫我家己买安尼，我啥？来负责，吼，过来我就无演艺方面啦，吼，三文下迄站就是安那这款问题，算大家较有疏远的对吧？
啊，我知影讲你出南青的歌谱吼，会用讲是小山小海啊，因为别人会晓这本，袂晓菜谱啊。对啦。啊，有会晓菜谱的，伊无印歌册的技术啊。我歌册迄阵小真大。我捌看迄歌册顶头，特别唱讲过一人评选，歌谱正确。人拢爱买。老师，你迄当阵学这本吼，敢有想到讲，我哪会当对我音乐的事业有帮助？竟然到尾来讲出歌册赚大钱。迄阵是要甲相对迄去啦，爱音乐还爱音乐啦，啊，这本是我头路啦，安尼啦，吼，啊，就是安那因为会晓这本，啊，较想要出歌册安尼啦，啊，出歌册就足好销哩，赚着钱，哈哈哈。小姐，小姐，你那遐个水，你的风名毋知叫啥物？忘记啊，忘记啊，也是忘记啊。确实的那叫毋当去膜拜。做朋友我会互你付出面，互你付出面。小姐，小姐，你是真心水，你的风名敢不是叫水？边带滴啊，也是招滴啊，若是搁再叫，毋当去膜拜。我这款男生绝对有情义，绝对有情义。小姐，小姐，你真有人缘，你的风名若毋对我讲，怪嘴笑啊，红目有啊，也是乌边啊，无心声人叫着嘛，毋当知是事。对朋友一定对你真好咧，对你真好咧。小姐，小姐，你那遐漂亮，你的风名到底是啥物？大脚小拢总叫也是狗爷啦，若是甲你叫着嘛，我过来看卖。我这款男伴你敢袂介意？你敢袂介意？过一人，真正台湾歌谣真人的图书馆。今顿来甲过一人老师互相开讲。头拄你咧讲文夏咧甲你互相争取讲，你的歌谱原来会甲我买，因为别人原来有甲我买。你甲买就好啊，是你较硬气，还是讲少年时较袂晓想？少年时拢较骄啦，我就讲，我后面歌词后面拢印你的。你捧场，你提供你的歌互我，你人别人袂晓抄谱，甲你买，我会晓抄谱，会晓写，你无互我嘛听个放唱片，家己写谱起来出版啦。是讲你咧讲啊，文夏迄当阵歌有对啊，所以你歌册方面印伊的，无定歌册原来较有销呢。对，买歌册人伊袂去看讲啥物人咧后面较要买啊，
歌者，我若讲啊，桂林的歌选真正迄个心志，卖迄个路边摊吼，书报摊啦，拢写啊，桂林的歌选出版啦，哦啊，就生意就足好。我听讲连读书都写批来甲你学了啊。哦，对啊，吼，足侪人写批来咧学了。啊，迄个时阵吼，三文下吼，哦，种啊，作稿。冷淡啦吼。你的破我就抄到了，听个出版啊，安尼啦，吼，啊，过来，我在想吼，啊，这唱片敢若一个文下查甫的，查某的是伊落下林英美、张小美、颜华四个查某的，啊，查甫敢一个文下，我去找一个来三写，安尼，伊那时阵吼，就是安尼想，啊，我想。看咧吼，台北一个基因的洪文昌，吼，我来找迄个，我甲我找洪文昌，洪文昌迄个时阵都因太太吼，小凤啥物，迄啦，迄个佮在去交别个啦，伊心情足歹啦，伊甲我讲吼，伊足爱离开台北，讲安尼好啊，无你去搬到台南。啊，我甲你介绍一个亚洲录唱片，安尼，啊，伊讲安尼嘛好啊，啊离开，啊嘛佫离开，哈，台北啊去遐，敢若教册歌，伊生活啊嘛是无管我安尼啦，讲好啊无安尼，你伫台北有咧电台唱歌，我甲你找一个电台歌唱节目，吼，啊落去我从中广甲找一个节目，互伊去做。安尼，伊讲安尼好，伊要搬落来，啊，甲搬落来，啊搬来，伊甲怎啊改做红一方，我过一南与红一方变为一日一日，安尼，吼，来为歌坛拍拼，安尼来呢，是啥？啊，伊来台南有影发挥呢，有影趁到钱，名声拍出来。哦，对啊，伊伫我遐吼，啊，怎啊得着机会去日本的呢？伫我遐去日本的。你来怎出团啦？改做红香啊，怎请起来？本来红文昌伫台北，吼，较无人捌哩。你本来敢若咧制本，敢若咧出歌册，你有哪有心想要开班？我有人写批来咧学了吼，啊，咁要学出歌要对学，吼，所以吼，我有咧教，啊，有咧教吼，红香来的时，我讲好，我来开较大来教室，吼。来扩大，啊，互伊来教。啊，敢若一个红一通嘛无够啊。我，咱就会使啊。吼，伊一班我一班安尼，红香伫我遐2工，吼，啊，伊走日本了后过来，我怎叫林世峰，啊，林世峰伫我遐3工，佮去拿宝州做经理，伫我遐大家拢成功啊。佫真济去跟你学歌的学生。本来生活艰苦的，你原来拢甲帮忙，甚至讲甲出唱片，甲拍出伊的名声呢。有对啦，唱片吼，风水吼，吼起来，迄个王氏、林海，啊，林峰，啊，拢伫我啊，啊，得到机会啊。是讲吼，这本做歌册，这一条路；菜谱做乐书。这一条路，啊，毋过要做唱片，这敢若吼资本搁较重呢，敢若搁较费心情呢。我毋是讲有唱片工厂，哦，啊，啊，无像人讲啊，唱片工厂啊，家己做唱片，我毋是，我从台北都有人咧缀唱片的工厂，啊，有录音室，像亚洲唱片，伊开始嘛是无录音室，伫中广。甲接录音室，甲租就对啦。安尼我嘛是会当甲中广租，啊，落来来台北做唱片，啊，得嘛是出版唱片。所以我合作，我无出版公司，我做出版社，我做南天唱片出版社，台湾敢若我一间出版社。算原来毋是讲本来就打算要做唱片公司的，无即个暗算对吧？我就是讲，毋是为着趁钱要做唱片，
出版社有，就甲出版，啊无就卖安尼。啊，那会无讲先说连洪一峰原来甲出一块啊？啊，洪一峰吼，洪一峰伊就是安那呢，迄个吼，当时吼，安那看我咧出相片，佫真有效啊！啊，原来参迄个叫做联合，我内底老师合咧吼，啊开一间叫做东亚唱片。东亚唱片，敢伫台南出一集尔，敢毋是？一集咧澳洲啊，一批公司啊。你当阵伫台南，应该人讲化水的天堂啊。若讲去亚洲吼，甲开喙讲，我的学生互你出唱片，嘛好，敢毋是？你哪会费心情讲，我要家己整一间公司，要甲学生安尼栽培？王秀如，我要甲看吼，啊就头讲好势啊哩，啊讲好势变袂当录，吼，啊袂当录吼，我爱想办法甲录。讲安尼好，我家来出版安尼，就我变南片唱片出来。啊，南片唱片头一代王秀如是出倒一曲？迄个台北夜星王啊，大风洞啊。啊，迄段啊，啊我。迄倒起来吼，就是讲无心插柳声音，就是安尼啦。我无想要出版唱片赚钱啊，啊为着王秀如，怎变家己出唱片？本来要叫阿舅录，怎变无法度？啊无法度，毋通家己录的，是安尼咧。老师，啊台北夜星红这个曲，是你去吹出来，去嘿台北拜托叶俊麟作词的是无？啊，都迄个时阵吼。台北的唱片公司，大家拢对阿舅对袂着，品质无好啦，品质无好也有啦。啊，阿舅就是基础较好，所以阿舅唱片吼，台湾的唱片吼，算是伊独霸啦。啊，过来南片唱片出，迄个台北夜星王迄段敢若南片阿舅有法当对立尔啦。迄个时阵是安尼。啊，我那讲迄站吼，你家己我那跳落去唱，无闲的要出价对无？哦，对啦，迄个时阵啊。但是我学生吼，话讲阮规庄头吼，拢知影我来南青要学唱歌，要出唱片。我若无出唱片吼，无面人等伊。迄款学生真济，所以爱为因设法录唱片啦，袂使讲。我来录，怎变还无机会？人嘛安尼讲啊，你敢要出啦安尼啊？我想啊无甲因出吼，我讲袂使啦。我也无为着讲安尼要来趁钱，要出名安尼。哎呦嘞！啦啦啦滴哟，啦啦啦滴哩哟嘞滴啊嘞滴。星空の星めがけ投げ縄を投げる星までの届くよ力の限り幸い結ぶ虹の果てふるさとの友達のもとへ届くよ心込め投げるこの投げ縄あんよれいよあらられいよあらられいよれいあれ真大声唱出怀念的歌曲，唱到天顶有听见。斗阵你爱唱的有泪滴，你敢有搁咧泪滴？故乡的
朋友若听你提起，一定会予你热烈的将家乡记。现在我处处有你的，怀念着你有你的，哎呦嘞的你哟，啊啦啦嘞的哟，啊啦啦嘞的哩，有嘞的哎，啊嘞哎哎哎哎哎哎的，哎呦嘞，啊嘞。93岁青年台湾歌谣真人的图书馆郭一兰老师，我来请教老师讲，亲像唔那干那王秀如，啊，搁有就是彭水娥，真真正正嘛是对你遮踏入业界呢。查甫的吼，林峰嘛啦，真有名啦。林峰伊声嘛真特殊，吼像林峰迄款声吼，我啦真少处啦，就是我甲发现着，伊个声真正有磁性，迷人，林峰我看起来，过来林海是我那袂歹啦，但是伊较袂遐轰动啦，一个鼓类嘛袂歹啊，鼓类人气嘛袂歹，查某的本身王秀如因两个啦。你安尼对学生才听得懂，迄个时阵真侪人来甲咱请扶持。你讲写台北迎新坊的叶俊麟，这原来名作词家。对。旧皮箱的流浪字，卢金秀嘛，嘛真够写词。你吼，家己原来加减安尼笔记起来，写一寡歌词，连笔名迄 idea 都好了足好的呢。我哋郭一兰国语念嘅郭一兰。郭一兰啦，郭一兰怎变郭一人啦？怎做郭一人？佮另外号一个名。你郭一人写无用的要出价，这是完全讲针对这个曲，家己灵感，也是真正讲有看到像安尼，互爱人放杀安尼。无啦，迄就是日本的歌词是另外无共意思啦，也是讲这个 melody 我足介意。安那较会合，迄个melody念起来就是小姑娘安尼较怎啊写起来安尼。迄当阵吼，你伫台南算大风动，毋真侪人吼要来拜托，要来甲你开嘴，请你吼原来甲栽培、甲牵成呢。台湾传岛吼足侪啦，迄个叫花莲、台东、宜兰也有。平湖嘛有，咱走来到阮南山咧学啊。不过老师，咱感觉讲真感慨的是，起草敢若好无几年，台语歌就渐渐安尼，互人较排斥、较看轻安尼。讲国语的人愈侪啦，少年啊拢讲国语台语歌就较无咧笑，安尼影响着我啦有啦。台语歌有台语歌。迄个优美的所在，一寡老歌嘛是安尼，大家拢不是拢放袂去。老师你常常发觉讲吼，唱台语歌的人愈来愈少。讲起来，你的事业拢伫咧唱片界，你敢有想讲，无我哪来趁阵，我哪来出华语的唱片，出你所讲国语的唱片？你感觉安尼拍算过？国语歌我安那无兴趣。所以袂去甲唱，无安尼啦。毋过生活都已经有影响啊。咱收入就是有减掉啊，学生变少啊，你安怎拍算？袂安尼我唱片怎啊没落啊？迄个台语歌早下坡嘞，唱片，无论我就甲王秀如讲，嘛彭顺我讲，我唱片无要出啦，我要走日本，我爱去日本表演。我转混的合作团走日本，安尼。
啊是啥物机会讲，互你有才调去引着讲行对日本线去，是有日本的经纪人来找你，来甲你讲，你的表演艺袂歹，秀袂歹，来阮遐做，啊是啥物款的过程？日本人来拢是台北尔，阮伫台南吼袂去，除非讲来台北表演，啊互看着，所以我迄款机会就较无。啊像当时就是过台生意合唱团伫台北咧表演。日本人看着，怎甲叫去？啊，因为迄个机会，啊，迄个郭台成，知影我有合唱团，安那讲要甲我介绍，介绍啊，我就拜托伊，介绍伊的团去日本表演时，讲要叫迄个片方开片书来，我就会当申请出国，安尼。戒严时期是。拢爱搁再经过教育部，考试通过，啊较会当出国，迄个时阵郭台成讲要甲我介绍，讲诶，怎无去，无去我就是有一过听着郭台成伫台南诶迄个全美戏院咧表演诶时，讲伊诶团就是去日本表演转来。日本的什么所在，卡祖啦、圣浦啦，伫遐表演转来。我听着伊讲安尼讲好我日文我是无问题啦。我听个写日文写批参日本交涉安尼啦。日本的圣浦伫对遮，我来查看嘛咧。我怎去买地图，日本的地图，甲顺。较找着圣谱，找着圣谱，我毋知啥物字句，我就写日本帝国，日本国，迄个所在就是清月关，啥物或者圣谱，无写三日我后底有听伊讲着安尼咱也无写啥物人啦，三日我好底路诶头家社长安尼收，批甲写去，就真正批来要无时无日来台北中央酒店找因遐诶某人，就成功。你家己开出来，家己吹出来诶路呢？嘿啦，我诶团去日本诶时，郭台成惊着你，伊讲你啥人会当来？安尼。老师结果开这条路，互你发挥30档，32档，爱听你详细佫讲。关于小姐的白往来，古锥个少年代，往昔日踏路都唔通假说，假往来啥世世，往来一见讲说故事，讲唔通说假，我嘛解释，黑白假说，说个可以起西西。个小孩孩，讲新新西西，白白互我睇，睇呀睇往来，啥世世个啥世，个再来有海山下，家庭小姐讲来达，好达，你来这达，唔免偏帮一个你就知达。鱼啊，就是来自远大，大面汤汤的真好食大，头家无一个我来当大，我只是爱讲大，讲好大，你要汤就互你汤大，伊大我大，古水的家庭小姐得叫我大。关着小姐在白往来，古锥个少年代，讲昔日踏
我都唔通食说，食往来三生世，往来一间讲实无实，讲唔通说假，啊我嘛甲伊说，啊黑白甲说，啊说甲互伊气使使，搁小嗨嗨，讲信信使使要白互我刣。海呀海往来，三生世个三世，再来有海山淡，家庭小姐讲来打，好打，你来坐打，唔免偏忘一个你就知打，你呀真钱来做汤打，蚵仔大面。你汤汤的真好吃大，头家无伊个我来汤大，我只是爱讲讲好大，你要汤要互你汤大，伊大我大，古水的家庭小姐才叫我大。老师啊，你一直有咧写歌，一直咧创作新歌，啊，对台湾话、对台湾歌佫特别有感情，所以古水的台湾话这首歌吼，有的人吼，敢若听你唱佫唔知，你爱解说呢，古水伫对呢？古水的台湾话吼，就是迄个我就是讲，迄个关庙腔吼，啊家庭腔吼，偏偏台湾话来讲哦，因就是有迄个腔吼。较古锥，迄关庙腔就是安那呢？菜拢讲晒，吼啊菜市啊，讲晒市啊，吼水电风，水，吼水电风啊，人咧讲阿仔某咧冤家吼，啊，迄个册先生吼拢没有三字经咧册。因拢讲说，啊太太咧话要去是讲，啊当你是好啦，啊袂啊一日说到暗，啊你若说，明仔说，自年头甲你说到年尾，安尼，咧讲笑话，迄笑话，啊，但是吼，迄款腔吼，即马直直通化去啊，古早真正拢安尼，吼。关庙人大拢安尼，即马吼较少啊。讲起来艰苦囡仔，罕得有人像你遮尔上进。我知影你专工去摕一个日本歌谣学院的学历呢。我是看迄个日本的杂志，有咧广告讲日本歌谣学院，迄个名出来，是咧有函授就对啦。函授安尼袂歹咧吼，咱台湾吼袂当去日本读的吼，用函授来甲买看嘛咧。你敢有大声已经听到响？业界什么人是日本歌谣学院出业倒转来？我知影是迄个柯泽，甲迄个吴俊海，吴俊海安三把足好啦。伊这安亚洲出水平恁同辈嘛？系啦。三把足好，所以我伫原来欣赏讲吼，迄日本歌谣学院有迄个函授的册，来甲买来看嘛咧。人真好过，有法度去日本读书啊，咱无法度啊。无法度会当函授嘛好啊，但是吼，戒严时期吼，咱嘛无法度通阁寄钱去甲买啦，落去我就用安那呢，买日本邮票，买伫邮社，甲买日本的新的邮票，买有够迄个学费的金额，怎甲寄去，结果 OK， 怎函授册来？老师，我请教你，
日本囝来到台湾啊，函授，就是讲册内底咧教学文、教音乐、教歌谣的学文。啊，迄个时阵吼，册内底吼拢写啥？你学着什么知识？哦，伊真正咱毋捌的代志吼，一大堆啦，吼，伊唱法，吼，啊，甲迄个，做一寡音乐界高人吼，吼，因的感想吼，因的经历，啊，迄拢有伫内底，会当捌足济。啊，敢卖可惜？啊，然后有迄个发声的唱片哦，发声法，好像发声迄用写的吼，我当了解，所以有双龙隧道迄两个片啊，两个唱片，叫做双龙隧道，啊，然后迄款发声法的，啊，咧教你发声。你安尼6个月经过了后，伊敢有敢若讲寄一个证明书，讲你是阮函授的学生。有啦，毕业证书有啦。我哪有毕业证书啊？有毕业证书。南青甲真侪遮的歌手、学生拢真有缘。啊，你当初所教的台湾歌谣的学问，我相信讲有真侪是对日本歌谣学院函授的课程内底吸收来。啊，嘛有人讲台湾歌甲日本的演歌互相真有牵连。老师对演歌是毋是有安特别用真侪心情来研究？咱台湾人啊，对日本歌拢会合，吼，都爱日本歌。古早的人也爱，即马新的伊要读日本册，爱嘛是爱日本歌，啊，所以日本歌吼，就是拢袂叫无去啦。老师，阮继续期待，你即马吼青年尔，未来，阮真侪朋友去到台南，啊，搁要看你现场的献唱呢。啊，你互我邀请，今日来到心所爱歌节目的现场。老师亲像世界电影的明星共款，印一个互阮久久长长流乱的手印。老师请。安尼手印咯。老师请。安尼啊对，老师来，请。今仔日南青歌谣音乐研究社、南青唱片出版社创办人郭一兰老师来甲咱讲起伊爱音乐的人生。伊是台湾歌谣之宝，是台湾歌谣的正人的图书馆。老师，期待你青年人未来吼登台的机会，拢甲阮相报，拢互所有观众朋友去看你现场的风采。多谢郭一兰老师专工来开讲，多谢。心所爱的歌，下回再过来开讲。老师多谢，谢谢。老师多谢，谢谢。